每晚八点，聆听读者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小贤，欢迎收听读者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文章来自作者摆渡人。宅在家14天还没离婚，那就白头到老吧。关注读者新媒体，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昨天，我的高中同桌问我，在干嘛？我知道，他不是想我了，而是在家待得太无聊了。这个春节，因为一场肺炎，无论男女老少，都亲身体验了一回什么叫坐月子。于是我和他开玩笑，实在闷了，跟你老公吵一架。他回我，最近憋在家里，天天拌嘴。话虽如此，他看起来还是挺开心的。所谓拌嘴，不过是打情骂俏吧。我听过一本书，一直没有读过，叫《霍乱时期的爱情》。我不知道这本书讲了什么内容，最近却经常想到这本书的名字《霍乱时期的爱情》。眼下许多人经历的正是如此。当恐慌、焦虑和寂寞蔓延的时候，你忽然发现，那个原本看起来可有可无的人，原来是彼此最相依为命的依靠。那份原本再平凡不过的不起眼的爱情，也在生死考验的大背景下，成为一场倾城之恋。尤其对普通人来说，宅在家里14天，讨厌的不仅是病毒，还有爱情。在深圳，一个叫云小山的姑娘和老公都是医护人员，他们俩在同一家医院，却忙得顾不上见面。前两天，小山护送病人，终于偶遇老公。因为穿着厚重的防护服，他们差点没认出对方。幸亏同事喊了一句，你家领导来查房了。小山才惊讶地发现，啊，这是你啊。因为害怕一开口眼泪就会掉下来，他故作轻松地笑着说，要不你给我拍张照纪念一下吧。然后他给他拍了张照片。分别的时候，老公忽然远远喊了一句，家里孩子都好，不用担心，自己注意安全，切记。云小山听见这话，不敢回头，背对着他挥挥手，眼泪不自觉地掉下来。这一细节总让我想起曾经听过的故事。老师问学生，一艘轮船即将沉没，丈夫顾不上妻子，抢先跳上救生艇。妻子在船头喊了一句话，你们猜他喊了什么？学生们纷纷猜测，我恨你，我真是瞎了眼。只有一个学生说，女人喊道，照顾好我们的孩子。因为他母亲去世时留给父亲的最后一句话就是照顾好我们的孩子。原来真正的夫妻在患难时刻根本不分彼此，即使隔着厚重的防护服看不到对方的脸，他们无需多说就能明白他的心意。前几天一篇妈妈在武汉病房去世的文章在朋友圈流传。文中倩倩的妈妈之前在外地，肺部有一点结节。一月中旬，她回武汉做手术，不幸感染了新型病毒。原本没有感染的爸爸，选择把孩子们赶得远远的，自己贴身照顾。因为没有地方睡，她在墙角的椅子上一坐就是一夜。隔天下午，
医院不再允许家属陪护。倩倩爸爸不想离开，呆呆地坐在医院大楼里。随后他拿到了检测报告，他也被感染了病毒。爸爸在被隔离期间，每天最担心的就是妻子的病情。他虽然寸步不能离开隔离房，却第一个得知妻子情况，告诉孩子妈妈可能不行了，正在抢救。同样身患重病，他比孩子们更清楚自己最爱的人此刻正在经历什么。得知妻子已经去世的消息后，他当晚给孩子们发短信，告知各种银行卡密码、手机密码，做好了一切准备。倩倩看着这些消息几乎崩溃。我特别怕爸爸自责，他们实在太相爱了。毕竟当初是爸爸担心妈妈肺部的小结节，才让他回武汉尽快手术。这样的懊悔比病痛更折磨。张小娴曾说，我们都曾经渴望爱情是一场盛宴，最后想要的是一家子的寻常晚饭。我的一个朋友在这之前一直觉得跟老公已经没什么爱情，顶多算是亲情吧。他有时也会羡慕别人的狗粮，觉得自己的生活没有一点浪漫。最近他和老公一起宅在家里，像被迫关在笼子里的两只鸟。关到第三天，俩人就吵了一架。吵架的原因是他想借着倒垃圾的理由出去透透气，老公不允许。所有东西老公出去买，所有垃圾老公出去倒，他不能离开家门半步。他被老公的霸道气得直哭。傍晚老公倒垃圾回来，像教育小学生一样拿手机给他看，你看垃圾桶里那么多废弃口罩，多脏，那是你能去的地方吗？看他不说话，老公又说，怎么，你想故意走我前头，让我给你养老送终？别做美梦了。朋友一想，算了算了，现在民政局又不开门，娘家人也打不进来，且让他得意几天吧。想着想着，就忍不住给他一个拥抱。无论你是安分宅在家里，和爱人没事吵吵小架的普通人，还是奋斗在一线，和爱人彼此牵挂的工作人员，或者你是每天提心吊胆，默默祈祷，期待疫情转机的患者和家属，答应我，记住你们这段同生共死、相依为命的经历。当瘟疫终结，让我们珍惜眼前人，再也不分开了，好吗？